第十三题，日常生活中的螺丝钉，关于其应用原理及其主要目的的叙述，下列何者正确？他说，它原理是跟方向盘相同，这个是错的。我们晓得我们的螺丝钉是一个螺旋，螺旋呢就是把斜面缠绕到棍子上面所产生的，所以它是一个斜面的变形啊。而方向盘呢是所谓的轮轴，所以是不一样的。也因为它是个斜面的变形，我们知道斜面是一定是一个省力但是费时的工具，所以 B 选项说是一个省时的简单机械呢也是错的。那么螺距越大越省力呢也是错的。我们从图可以看出来，螺纹比较密的时候高长比比较小，所以呢它会比较省力一点。所以我们课本上教我们说螺纹比较密的呢会比较省力，所以 C 也是错的。而只有猪是对的，每旋转一圈可以使其上升或下降一个螺距的距离。我们从图也可以看出来，转一圈会上升或下降一个螺距。所以第十三题问我们说，关于螺丝钉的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答案选猪，每转一圈可以使其上升或下降一个螺距的距离。